你以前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从来你跟他在一起多久了？你不知道你媳妇打呼噜？我比他睡得早啊，我比他睡得香啊。我昨天然后咋了？后悔了是吗？有人后悔了，不是英嫂，有人后悔了，没醒呢。哎呀，来我看看谁是第一个倒霉蛋，来站出来，幸运的倒霉蛋第一个打字儿，来我看看，冷心禁言，不让说话，不让你们说话。喂，道歉，天天上来就道歉。我是小团团吗？我天天上来我就道歉啊？我是一条小团团呐。来晚了，我能起来就不错。你看我视频几点发的？我才睡了，一共才睡了不到3个小时。我一共都没睡上3个小时。再一个说的你都不信，感谢青苹果味的橙汁啊。这有点串味儿吧？你这个，我3点多钟躺下，我开始睡觉，大曝光知道吗？监控器大王今天心情好点了没？你是监控器啊？我这里有人说了嘛，我今天上直播我就说我今天得过来安慰一下你，心情好点没？安慰可以，不用劝啊，就是这么干。心情好点没？好点了。好点了，但是昨天我听着你直播入睡是吧？你在那边夸给人退钱，然后退了一半我睡着了。退，我应该也今天也退，退。那来给我退一个。行，一会儿你到我直播间来给你连麦，我给你退你几级灯牌？我几级？好像9级。我今天我发现个事儿，我从来没发现，那个我3点多钟才躺下睡觉的，完了这我媳妇比我睡得早1小时嘛。英嫂打呼噜。你以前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从来你跟他在一起多久了？你不知道你媳妇打呼噜？我比他睡得早啊，我比他睡得香啊。我昨天然后咋了？后悔了是吗？有人后悔了，不是英嫂，有人后悔了，没醒呢，你没醒呢。我比我早睡的，完了我躺那块儿，他到那儿就是。哎，你看我弹幕里面都是我都知道。不是，他打呼噜，他不像女的似的。你说你轻轻喊上，他说他。哎，你我被整醒了。告诉你，你今天晚上啊，再睡晚一点，你把那声录下来，明天咱们直播间里放着一起乐呵乐呵。没必要吧？没必要瞎扯。那你这学的你也不像啊！你说打呼噜打的不像。我睡着了，我告诉你，我3点多钟我睡着，我4点的时候，我一下醒了。因为啥？我当时在我的脑海里，我正配合着他这个声音，正在做相似的梦，好像我碰着了一个好像是个蛤蟆不什么玩意儿的那种怪，让我打完了我就惊醒了，我俩眼珠瞪滴溜圆，我听声蛤蟆怪，就这我给英嫂个电炮，英嫂啊！我醒了，我就假装睡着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给他个电炮，他搁那双手捂肚子，我帮给他一下子，完我就假装睡觉了。好了，本来没啥人知道，现在全知道了。没有，我这屋才4000多人了，要脸吗？你们要脸吗？你谁要这段录屏？我刚刚前面还3000多呢，现在干2000多了。这段录屏这段录屏。谁发出以后就别处了啊，处不了1点了，听懂了没有？哎，你今天这个精神状态可以，我感觉不用劝你啥了。那我就把我直播间里面前面赘述的那些话，我就再说一遍，跟你说一下。这个啥呀？这是上饭点了。